你看你都胖肚子，盖起来。呱呱吃了半个小时之后，把我呱呱趴一趴。今天终于怎么胖？其实呱呱挺肥的，但为什么没有长体重呢？就是之前阿姨在的时候，都晚上我们用的平喂，一晚上的话，阿姨会喂3次夜奶，然后宝宝体重长得比较快，月子的时候，42天检查的话都10点几斤了。过了半个月吧，上次去体检，呱呱才长1斤，1斤都不到。他晚上老是睡觉，从12点之后睡，能睡到4、5点他都不醒，他不吃奶，然后醒的话吃一点奶又睡着了，感觉都没有吃饱就睡着了。晚上老睡觉不吃奶，所以就体重长得太慢了。亲喂它比较累啊，它平喂的话几分钟它把一瓶干完了，但亲喂它吸好久啊，吸一会儿它又睡着去了，都没怎么吃。再趴一趴锻炼一下，我吃完奶半个小时趴一趴，来，加油，来 ，Ready go， 呀，好棒，我们翻身了 ，Ready go。捏捏小屁股，做做辅助，按摩一下，按摩一下，快快长大，锻炼做一下小腿蹬呀，好，妈给你做辅助。好好洗澡去。也要趴几分钟，他累了他又不抬了，谁不？去不？洗澡去不？都洗了。现在洗。水都放好了。咱们洗澡去。哎，我只喝奶，不干活，说的就是小瓜这样的。哦。妈妈。这不行。我来吐。二。啊，洗澡。呱呱，手拳一下。胖墩儿呀。小胖墩儿，这是我们家小胖子。不关了，我这是不关了。有什么？烫吗？烫好。哎，洗澡了，我爱洗澡，爱洗澡。小腰围，洗脖子了，洗脖子。小头弄那么高干啥？洗澡最好玩了。我也不知道，是眼睛的，我就像哭过一样。褶皱的地方洗吗？看到没弄，一下，站着。来，有个种吧。背还没洗呢。有呀。妈最爱洗澡了。啊，马上收到，俺们饿了。好啦，知道了。啊。别弄他的鼻子行不行？长皱，这一块你看。你抱孩子咋抱这个呀？你要去。小可爱。开始定闹钟了。3点钟吧。12点吃一次。你再等一会儿就要吃，可能10点多钟就去吃一次奶。他困的时候他不吃奶的，我塞都塞不进去。奶瓶奶塞进去。吃奶了。换着拉了。我跟你说要垫个这吧，你还说不垫，分分钟给你拉床单上。祖宗啊，小祖宗。后背上又全是屎，你咋整？你白天都没给他涂。才涂了1次。你看屁股又红成啥样了？看这屁股红的。吃饱咱睡觉了，乖乖。不睡觉要干啥呢？你还笑嘞？
藏，乖乖，乖乖，咦，还会捉迷藏吗？乖乖，老树啊！哎呦，别抓了，这儿去。Tomorrow. 天那个没叫醒呱呱，本来说10点半叫醒他吃一次奶呢，结果他醒不了，换尿不湿的时候他都闭着眼睛的。2点之后他睡眠睡的时间好长，12点之前的话2、3个小时吃一次奶睡一会儿，然后到夜里12点之后他就一觉能睡到11点半，能睡到4点半到5点半，5个多小时的样子。然后本来说叫醒他吃饭，结果也没有叫醒。你把奶放到他嘴里，他不吃的，他要睡觉。看了小伙伴的留言，他说小孩子要睡就让他睡吧，就是不要叫醒他。也是吧，但是也叫不醒。我最近发现他能自主入睡了，之前的话睡觉之前都要哄睡，这2天就是晚上睡觉之前喂一次奶，然后把他放在我旁边，他自己会玩，只要不哭就不抱他，他自己玩个大概有10几分钟的样子，我都打瞌睡了，不理他就让他自己玩，然后他就睡着了，就自主入睡，2天了。就不需要哄睡了，就是他体重从不吃夜奶之后，就是长得有点慢，不知道是不是不吃夜奶的原因，没以前长得快，就是2周还不长得不到1斤。